国际间的最新消息，一起来关心中东地区正在刮暴风雪，结果以色列强大的狂风把人都吹倒了，站不住。中东地区今年一开春就遭到暴风雪侵袭，包括了以色列、约旦都是一片冰天雪地。气象预报说，未来24个小时内大雪还可能会持续下，这降雪量预估可以来到60公分，到时候陆空交通都可能大乱。以色列在前年底的时候，曾经下了3天大雪，导致上千万户停电。那当地的居民现在就很担心，这场暴风雪会带来严重的雪灾。